接下来给大家录一个神曲，这神曲是一个喊麦，这喊麦叫红颜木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我们要开始咯。我叫布丁，我叫豆丁，我们直播间 ID 是3903，啦啦啦，我们的新浪微博是布丁豆丁，拜哦。喜欢我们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转发、评论哟，嘿嘿。精忠报国在军艺，将其藏在我心里，衣锦还乡归故里。几年征战下中原，使人不知我可怜，只知我的这份田。只剩门前这棵树，回头看看家乡路，却看到了你的墓。再走一次绝家门，九成九是又一轮，不愿看到你的坟。等我归来做王者，我心中的这怒火，谁又知我在神躲。千杯烈酒难入喉，使人不知我的愁，独自一人上青楼。一个人我不是神，酒醉沉迷失了魂，转身走进寂静门。青年无人入眠帘，你可知道这宣言，只有将军记心田。心中只有他妻子，悲欢离合走到死，天亮就走皆圣旨。中年再起战鼓声，疆场扬起这纷争，割戟心碎再三更。终于卸甲要离去，岂等将军三十计，风心把着红尘气。锣鼓声喧振别赛，心中依旧藏有爱，转身回头岂不在。拔刀掀起这纷争，琴瑟相收琵琶声，一声将军碎三更。看清我才是雄鹰，空气中带着血腥，请你睁大你眼睛。挥起刀我劈斩铠，我让你的死性不改，成为你最大感慨。挥刀跨马再叱咤，赤兔依旧脚下踏，王者依旧是神话。红尘记你已不在，无人与我杀边赛，更与自我还情债。谢谢大家。